大家好，我是一名有着10年经验的中医育儿师，同时也是一名2个孩子的妈妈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会坚持每日给大家分享关于育儿疾病类知识的调理方，以及各种带娃存在的误区。早起去上班，窗外的太阳已经非常毒辣，邻居王爷爷带着孙子在楼道那里玩，看到我了，急忙走过来，说孙子轩轩这2天有点着凉，吃了小儿感冒药，鼻涕是没有流了，但是咳嗽却是没止住。我看了孩子样子，就是常见的风寒入侵，一个食疗方孩子吃2次就好了。再次提醒家长，吹空调的时候一定要护好孩子的肚子和背部，以免风寒入侵孩子感冒或者是拉肚子。其实很多家长都留言过想要咳嗽的食疗方，趁着今天有空，给大家讲个咳嗽用的非常好的方子，家长们一看就会。所需材料：白茅根、胡萝卜、雪梨。白茅根可以在药店买到。1. 把所有要用的食材准备好，把梨和胡萝卜洗干净，2梨子去皮切块，胡萝卜切小丁。3. 将白茅根洗干净，拿一个小碗装好并盖紧，再煮的不要掉出来就行。4. 把切好的梨、胡萝卜和白茅根合放入锅，煮10分钟就行，也可以用砂锅来煲。5. 时间够了就完成了，按照个人口味需求，可加少许蜂蜜或冰糖。1岁以上的孩子可以把胡萝卜和梨一起吃了，孩子小一点就只要喝水就行，效果都是非常不错的哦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